Hello， 大家好，我是 Spur， 欢迎收看我们的很高贵频道。今天呢，我的人呢又是在 KLIA 读的，又出国了。如标题所见呢，我今天呢就是会去五天的泰国曼谷。然后我今天呢也是人第一次去泰国曼谷。我听讲泰国曼谷是充满美食的一个天堂来的。我最近去的一次泰国呢，就是跟阿迪哥他们去的。所以今天呢，我就要去泰国曼谷，所以非常非常 excited， 所以我会拍几支影片给大家。所以继续走下去。到达泰国曼谷，今天呢就说总部阿迪跟阿迪哥他们的一个任务。所以我们今天挑战的是一餐餐泰国 7-11 vs 马来西亚 7-11。相信大家都知道，十个九个来泰国哦，十个都一定会去泰国的 7-11， 因为泰国 7-11 哦，根本就是一个天堂呀。等下呢，可能我会打包回来，然后在这里吃，因为我房间哦给我弄得很乱，而且房间也非常的小。昨天 explore 的时候呢，我就发现了，我酒店附近呢就有两家非常靠近的那个 7-11， 最靠近呢就是我对面这家，大概走个三分钟就到，然后还有另外一家是在右手边的，所以我就去最靠近的那一家走。就是这家 7-11， 你看它非常小一间，可是哦，你虽然看是小，它是五脏俱全的。给大家看一下早餐的情况，所以我再去找我的第一餐，因为早餐嘛是一些面包类的东西先。OK， 我看中这个 ham and cheese 的 sandwich， 看起来好像很不错，一个半两那里够，是不是？要找多几个来吃。然后现在是早上的时候嘛，所以我要买一些他们自己非常出名的美肌奶，我想是要买大罐的小罐。OK 啦，买大罐的吧。OK， 现在就来到这个区，这区大家应该都不摸。生厨师要找一个饭来吃，现在因为我觉得只是一个 sandwich bar 完全不能饱。给大家看一下，哇，真的超多选择。其实我本来想要吃这个打泡猪饭呢，可能我可以觉得可以留一个下午啦。说现在早餐哈，我想要吃比较不一样的一点，我没有吃过的。我刚刚有看了一下，我觉得这个好像还不错。Omelette mixed with rice， 看起来它的卖相你看是很不错，而且我没有 try 过哎，所以我今天去拿这个来 try 看。哦，早餐，我现在又来到这个区域，我看到这个，我有被烧到，你看它包装的那个 cheese， 所以我决定买这个来 try 看。 OK， 我一个人吃了三样东西，再加一个水，那个水在这里，我觉得应该够了啦。好，第一餐之后我再去付钱。真的每天可以生存在泰国 7-11 真的太幸福哦！你看它价格很便宜，四样东西才125罢了。然后你只需要小袋一声弄热，他们就会马上去弄热，而且时间是非常快的。 Thank you。已经买完了，现在立刻回去酒店开箱了，很饿很饿，我跟你讲。OK， 已经买回来了，现在讲话要小声点，因为那边很多他的员工，然后一直看着我，有点小压力了。OK， 第一个我开箱就是这个 ham and cheese sandwich， 哇，它是非常热的，怪不得刚刚我弄了那么久哦。都太好吃了，哈 ！sandwich， 每次来泰国 7-11 哈，我是第一个我会看的，会买的就是这个 sandwich。我不懂有没有人全部跟我一样啊？因为我觉得 sandwich 是很必买的一个食物，因为它的外皮哈全部都是酥脆酥脆的，那酥脆的哈它里面呢也是暖的，所以非常好吃。然后它的那个 cheese 跟 ham 哦也不手软，也非常多非常厚，你看到吗？所以第二样我们的 mixed with rice， OK 嘞，麦香，现在赶快来试吃这个。Oh my god！ 我跟大家讲，我是失望了这个，因为哈它米饭哦，我还以为它会有些杂还是什么，它完全是很干，不好吃，完全在盘饭里面哈，只是靠这个蛋在撑吧。可是我要讲的是哈，它的那个蛋是非常好吃，因为一口下去哈，它就有大葱啊、青椒啊、红椒啊，就把这个蛋哈加分很多。它的饭可以不要这样干，可能可以放一些杂啊，比较好吃一些。OK， 再来看第三样 ，mac and cheese， 哇，外表看起来很给，因为刚刚哈我看包装上哈，它有很多 cheese 嘛，很邪恶，所以我也不懂它有什么东西。打开哈，其实还蛮吓到的，因为它有两款不同的通心粉。这款通心粉呢，就是意大利螺旋面的款式的，然后另外一款呢，就是罐状通心粉。所以我现在赶快来试看。哇，好吃！这个比刚刚那个饭好吃太多太多，每一口下去就是吃不完的。再吃它这个 sausage。好吃好吃好吃！吃完三个主食哈，就要来一个这款哈美肌啊，它是在泰国销量是非常好一个牛奶。那我今天买的呢是这个 original 的吧，再来喝看。很搞笑的是，我讲我爱 try 啊，一 try 哦，直接没有电，然后就立刻上来最后一个的那个美肌开箱 ，OK。我知道为什么它会销量第一啊，因为我每次喝很多牌子的那个牛奶哈，它一喝一口两口就很容易腻。这个哈它还蛮清爽型的，如果你短时间内喝完啊，它是不属于腻的，而且它奶味也不会太重，大好喝的。下午的时候一到两点我才去买了第二餐，所以第二餐呢我就想也是想要吃饭，所以我们现在休息一下，我们再见。
所以我们就是来到了这个 Seven Eleven 啊，马来西亚 Seven Eleven， 我好像蛮久没有来了，对不对？其实我们想要要吃三餐啊，他们就不会想要 Seven Eleven 了。嗯，马来西亚的 Seven Eleven 就是不会给人家有这种印象的嘛。但是不用紧，我们现在来到这间 Seven Eleven， 算是还蛮漂亮的。OK， 走，我们进去。所以马来西亚的 Seven Eleven 就是按捏捏了。对不起大家，我需要一点时间去探索非常丰富的东西，让你们看看一下。所以转了一圈过后呢，我们发现了这个区就是可以直接定热来吃的食物，这是意大利面加波拿辣，有这个还蛮特别的，这个有surprise到我，鲜虾云吞。OK， 哎，我没想到现在这个 Seven Eleven 还有这个鲜虾云吞可以吃，这个我就拿一个吧，没，当然是不可能啊，还要配意大利面。哎，所以我看到那边有拿新的嘛，我就去拿了，拿新的嘛，拿新的嘛。水话，我这个我想喝很久了 ，Lobby， 现在放在泰国应该没有人喝这个，拉拉拉，黑米色嘛。哟，你刚喝的吗？对，我要装满一点，哇，值得哎，这样三块一杯，我去买一杯咖啡喝就好。所以我们马来西亚如果要吃这种素食的话呢，其实是要自己 self service， 就是还会在这边自备一个微波炉在这里，我们要自己放下去。要放多久？走。对呀，要自己去读它的说明书。这个意大利面要四分钟，三分钟，三分钟，完它要自己照上那个店员讲，就是你看看阿嘎阿嘎可以吃了，就是可以吃了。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第一餐，我的第一餐是那西勒玛跟那个素的手冻。你的其实一出炉的时候有吸到它的那个三百香味，所以我还蛮期待是你的些的。所以我点的好就是这个卡波纳拉，就是我看它上面也有配一些这个应该是 chicken ham 吧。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素鱿鱼，来我吃一口。嗯，它三百很香哎。它的三杯不错哎，它不会到太辣的那种，它不会辣的，适合大众的口味哎。而且它的米饭虽然是微波炉叮，但是也不会到太软烂哎。而且它很多选择，它不只是这个吧，有人当几根啊。哦，我没注意到哎，有注意到哎，就是只有试看我的这个一口白酱意大利面。我在叮微波炉的时候啊，它的水是已经发泡了嘛，可是吃的时候啊，它都是冷哦，冰冷的那种哦，会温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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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接近冷一点点啊，可是它味道 OK 了，因为毕竟海鲜是熟了的东西，它的奶香味其实蛮重的。如果我们不要论温度，单论味道的话，其实这个意大利面呢也算是蛮不错的。哎，还有一个重头戏，我的 Sloppy。我要喝这个，好像粉粉色的比较好喝。星星跟我刚才喝还好。来，还有一个重头戏就是进入我们的水饺。其实它里面还有五大粒的这个水饺哎，而且你看每一粒里面是包着虾的。热吗？比我意大利面热。我觉得它味道还蛮好吃的。它的虾也是很大只，而且它的虾听起来是有弹性的。因为我觉得这个会爱，它不如外面那种富冠卖的这个鱼汁。它让我有期待，就是去看下一间 Seven Eleven 到底有什么特别的东西。我们不要输，我们不要输泰国了，我们不要输。OK， 我们下一场见。在呢下午的一到两点的时间啊，时间过得非常快。然后现在就要去买我的第二餐。所以这次呢，我就换不一样的 Seven Eleven， 就是去这里的，在这里。冲不到到冲不到，终于来到了，就是这家 Seven Eleven。你看这家比较大型一点，说看下可以找到什么宝物。我就来拿这个猪肉打泡猪，这个一定要吃的。第一个我拿这个猪肉打泡猪嘛，哦，当然的，一定有个味哦。塞 burger， 说 burger 呢，我就拿这个 pork burger with bacon cheese。这才买我的水，去买我的水。说我想要喝这个豆奶，因为这罐豆奶哦，我平时哦来的时候一定都会买回家很多，因为这个很好吃，这个牌子。如果大家来，它真的是可以买。OK， 已经打包好了，白强说要在里面吃了，可是那个店员强说哦不能。拍摄什么之类，所以我就没办法，要打包回去 hotel 做开箱给大家。我刚回钱呢，就买了这个香肠，所以我先 try 这个小吃先 ，OK。我今天拿的好像是原味的，它的弹性好像是 Q 弹 Q 弹的，它不像我每次在家煮那种炸的啊。然后我手上这款香肠呢是45.8的。OK， 接下来第二样这个打泡猪肉饭，它给那个猪肉沫其实也还蛮多的嘞。这款很辣，它的就是辣的，不是好吃，不能说辣的，真的不能点。它是69.8，它的猪肉末再搭配那个九层塔那个香味，哇，整个就是非常非常搭。我本来想说这个水流最后不能先开喝先。因为我自己本身觉得我还蛮能吃辣，可是这个辣程度真的是不是夸张了，太辣。哎，第三天我刚刚买了 pork burger with bacon and cheese， 它的卖相很像那种麦当劳，你看面包皮上都很满满的那种芝麻，它猪肉片看起来还好，很像那种 rally burger 还没有煮熟那个样子。OK， 话不多说，来吃看先。我对这 burger 抱蛮大的希望，可是我有点小失望，很不像猪肉汉堡，比较像鱼一点，因为它是。
crispy 的，然后咬下去都是黏黏样子，软软的。不过它的 bacon 是好吃的，我们刚刚喝完，我们忘记跟大家讲，最好喝，我真的是极推大家可以买这个，真的很好喝。哦，我买的好像是芝麻的口味的，下次来泰国我可以 try。我们来到我们的第二家 Seven Eleven 了，所以这间 Seven Eleven 的在这里是星光直角，刚刚我们去的第一间是酒馆直角。哦，我们刚才这个是酒馆直角，对，它这间的 Seven Eleven 呢，就是比一般那种看到在路边的那种小的小型的，它稍微大一点点。所以我看到这个东西，我不知道是什么来的，刚才那间好像没有的。小香肠哎，对，它是有两种口味的，一种是辣，一种是烟熏的。这个是辣碗摊，我觉得可以给它一个碗摊。OK， 所以我们来到饮料区哦，现在看到一个，可能那个泰国是没有，台湾啊、香港那些都没有，是马来西亚特别的。特别的，我们的 Teh Tarik 有啦，他们应该是叫奶茶吗？拉，这边是拉茶。还有这个我要喝，我再看到也是还蛮有兴趣的。Teh Special， 它就是有一种三色奶茶的感觉。这个微波炉我们研究了半天，好像是坏掉哦。That's Rosa。它的那个东西，所以然后该就是我们店员哦，它的这个云吞哦，就是要放大概三分钟这样就熟了。所以我们这餐吃的是27.8块，这位的问蛮不便宜哦。来，我们的香肠，这个是唯一最接近那个泰国这位的问的产品哦。因为我去泰国也是每次会叫这个吃的。Cocktail sausage 是辣椒口味的。它皮是比较有一点点那种咬感的那种，因为我觉得它的味道还不错的，我的那种辣椒有点像泰式辣椒的那种。还有一个就是它叫一个辣椒的东洋的水饺来。OK， 它还是一样很大颗。这个汤很够味耶，它真的是有做到那个东洋的精髓，有一点那种有一种酸辣感。这个碗汤真的是可以买耶，这 CP 值真的太高了。还有我们的饮料，喝看看的吗？哦，这里拍这个东西，它真的是有那个斑斓香味哦。哎，这个我回头率会蛮高哎，因为它真的是还蛮特别。因为其实如果在槟城，我每次要去找三色奶茶的话，其实还蛮难的。100% 妈妈 taste the data 里，我觉得妈妈比较好料。这因为 data 里的东西哦，是要那个气泡，要先拉，还不错啊。如果你真的是很急着想喝一杯奶茶的话，驾车路途想喝一杯奶茶的话，这个真的。所以我们下一家见。第三家，所以现在是晚上的时间啊，然后我们就是决定哦，来我们家。最靠近的附近一间 Seven Eleven， 这是算小间的，就是算蛮小间的，但是也是阿弟最常报到位置的。我们来到这个素食区了，哇，球被乱乱丢，很快的。那里面东西都一样哎，每一间一样的东西哦，走走看还有什么不一样的东西吧。Hi， cheers。对不起大家，我们真的尽力了，就是找遍整个 Seven Eleven 都找不到好像特别的可以跟大家分享。然后我们手上拿着的这个算是经过 Seven Eleven 购买率最多的东西，就是香鱼仔面包，这是最好吃的香辣香鱼仔的馅。我个人是面包种类里面是最喜欢这个的啦，可又便宜，不是很饱。晚上多少？我想乖。哟，现在是晚上9:15，然后我现在人呢？你看现在是暗暗的哇，完全看不到我的脸。因为现在是晚上时间，所以就选择比较靠近的那个Seven Eleven 去。较远的话，我觉得太远了，晚上去好像有点危险，就去找我的晚餐。Okay， 因为我的早餐和午餐呢已经吃好一个主食嘛，就是饭类嘛。然后我晚餐哦，就想要吃一些比较辣一点的，就是小吃。我想要拿这个，所以这看起来，你看它包装。我被吸引到了，然后还有我看到这个还蛮特别的，我自己本身也没有吃过，所以我个人上蛮想 try 啊，所以这是第二个。然后非常高兴拿这35块泰币的，这是 chicken rib， thank you， 来好了。一样会 lobby 这一次 ，OK， 所以我现在先来先试比较热食先，不然冷啊，所以破坏了那个食物的那个味道。这就是那个 crisps， 比起外面的来看起来真的是有点小略酥，因为外面通常是那种皮很焦脆的嘛。好吃的，这个 crisp 有三个口味嘛，两个咸的，一个甜的，我都是蟹肉跟那个 sausage， 它放料啊一点都不手软，超级多，味道是好吃的。只不过我觉得酥一点好像是它皮真的是不像我们平时在猫吃的那个酥脆，你可能会觉得干干嘛，其实不是哦，它每一层哦它都会淋一个 mayonnaise 跟那个辣椒之类的吧，很好吃。OK， 那第二样我要吃的这个包装，看起来很好料了，看一模一样啊。OK， 来先吃一口。这个我真的失望，因为这个包装上啊看起来是很脆嘛，我吃的时候啊暖暖的，还有给很厚的那个午餐肉样子的，它味道还是不出来耶，很淡耶，就好像吃一个面包吧。OK， 现在是我的第三样，这个是 chicken rib， 这个 rib 哦还蛮少看到的，因为很常朋友说是 pork rib 嘛， chicken rib 说第一次看到了，还是看它的味道，这个是看起来好像那种普通的鸡肉块吧。
皮不好吃哎，我不懂是不是因为第一个那个 rib 太重口味啊，真的还好哎，我觉得很淡哎，而且它的结构是很嫩的，可是味道方面就可能比较没有出来啊。我还买了一个 yogurt， 这个泰国人他们会附加一些那种小菱角，所以可能会口感会比较好一点。我来尝尝看，把这个倒下去。好的，好喝。不说我耍白什么，因为油根哦，加一些那种东西哦，都是加分很多哎。我大概买了四样东西，就是三个主食，然后一个油根，都是124baht的。然后我就可以跟大家做个结尾啊。说我自己本身呢，今天24小时只吃泰国 7-Eleven 跟 Malaysia 有什么不一样哎？我自己本身哦，觉得不一样的第一个点是泰国 7-Eleven 的热食会比较多，选择性非常多，根本都不知道选什么东西吃，因为每一样都看起来很好吃。第二个点呢，就是价格，我觉得他们的价格哦，在 7-Eleven 那真的是非常的便宜的。我觉得上班族像我像之前的。上班族的话啦，可以就是随便要去买来吃，订就可以了，很好吃哦，简简单单就很好吃啊。影片结束的时候，我真的很希望哦，马来西亚还可以进多一点这样子那种可以热食的食物吃啊，所以我觉得很方便那些好像上班族啊、打工族啊。所以如果马来西亚如果有这样子的话，我觉得是加分很多啊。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记得订阅、按赞、分享，然后打开小铃铛。所以我们下个影片见，拜。